饥而常惊，惊直立，多分支，具匍匐筋。花，头状花序，直径约 2.5 公分，中央为管状花，两性，黄色，花期约5到9个月。果实，瘦果倒卵形，矩圆形，极扁，长 0.15 到 0.2 公分，褐色，边缘浅色而有厚萼，上部披线及短柔毛，冠毛长 0.01 到 0.03 公分，易脱落，不等长，果期8到10个月。特性，多年生常绿草本，茎直立，植株高30到70公分，多分支，单叶互生，倒阔披针形，叶缘有疏齿、疏出齿或羽状浅裂，先端锐尖，无叶柄，叶脉仅中萼明显，头状花序，顶身，中央管状花为黄色，外围舌状花为浅紫色，瘦果倒卵形，疏披毛，四叶皆能开花，以春季最盛。